好，我是蕊希，花蕊的蕊，希望的希。今天你还好吗？不管你在哪儿，也无论你今天经历了什么，我的声音都会一直陪着你。听完今天的故事，祝你晚安，做个好梦。薇娅偷逃税被罚13.41亿，冲上热搜的那几天，我在视频网站看到了一位老人，他骑着一辆破旧的自行车，到很远的地方去卖木柴，整整4捆，售价只有10元。有人觉得他太辛苦，不忍心主动加价到26块钱，老人却觉得太贵，犹豫了好半天都不敢收。13.41亿和10块钱，两个数字，两种人生，被放在一个维度里比较，一瞬间让无数成年人破防。评论里有人说，这几天新闻主角个个都是以亿为单位计算的，让我们差点以为自己也腰缠万贯，却忘了为几块钱奔波才是普通人的日常。我想起以前在栏目组实习的时候，曾经见过一对中年夫妻，他们刚上大学的女儿生病住院，花光了家里的钱，走投无路，他们只好借助媒体的曝光，希望有好心人帮助他们。录制节目之前，我和组里的编导姐姐们去给他们送盒饭，顺便讲讲节目录制的流程，但他们只是摇摇头，跟我们说不饿。然后夫妻俩都像双打的茄子，一直低着头听我们讲节目流程，整个过程没有多说一句话。编导告诉他们，节目组会承担他们的住宿费和车票，让他们不要为钱的事情担心。但那位妈妈却问，能不能把住宿费折算成现金给他？他说他们2个夫妻随便找一个地方将就就行，他想把钱省下来给生病的女儿买好吃的。我们被他几句话搞得偷偷抹眼泪，后来私下凑了点钱，告诉他酒店还是可以住，女儿的营养品用我们给的钱买。但第2天，负责接送的同事去酒店接他们，得知2个夫妻俩还是退了房，在车站附近的天桥下坐了一整个晚上。于是在后来工作的那些年里，每次我遇到觉得撑不下去的时候，我就会想起那对夫妻，想起他们在那样不堪的生活里依旧努力谋生的样子，就觉得充满力量。生活没有公平可言，成年人的世界里，眼泪和埋怨一文不值。我们没有资格跟生活谈判，我们只能不停地咬着牙，一点一点地往前挪动着，挪到阳光能照射到的地方。我之前还看过一个采访，采访的对象是一位开着3轮车来城里卖西瓜的瓜农。为了每一斤西瓜能多卖几毛钱，他每天天不亮就从家里出发，开几个小时的车，在大城市里走街串巷。运气好的时候，天黑之前他会把瓜卖光，能在晚上11点前赶回家吃饭。运气不好，一车西瓜要卖2-3天。为了节省来回的油费，他通常不会回家，只会随便找一个能停车的地方，在车斗里抱着西瓜睡一夜。要是有人不理解，说来回油费才几个钱呢，躺在车上万一感冒或者遇上坏人，不是更麻烦？其实这个世界上人类的悲喜并不相通，有的人一顿饭吃掉几千上万，做选择的唯一标准就是开心与否，喜不喜欢。有的人为了多赚1块钱就需要拼尽努力，他们根本没有时间考虑安全健康，他们需要的是生存。你一定还记得去年9月份的那一段女子因300元全勤奖带病赶公交的视频。
当时视频里的姑娘摇摇晃晃摔倒了好几次，却还是坚持要登上公交车去上班。你说她为什么要坚持？她不知道自己生病要休息吗？她不知道摔倒了很疼吗？她知道，但她需要那300块的全勤奖，去支撑自己的生活。在很多人眼里，300块是一件 T 恤、一支口红、一顿饭，但在另一些人的眼里，300块是支撑他们未来某段人生的最大依靠。不久之前，在浙江绍兴的流调报告当中，有一份出租车司机的活动轨迹戳中了无数人的泪点。在那份报告里，这份司机已经52岁，但却比很多年轻人更拼命。他一连好多天，清晨6点出发，一直工作到第二天的凌晨2点，偶尔中途吃个饭，也只是去途经的快餐店匆匆扒了几口。没有人知道这样超负荷的工作他坚持了多少年，以后还要坚持多少年。但每一个上有老下有小的成年人都懂他这份压力背后的不得不。在写这篇文章的同时，我有一位在西安做房产中介的朋友发朋友圈，说因为疫情，最近1个合同都没签，估计这个月很难有房子租出去或者卖出去。现在一想到要过年，焦虑的睡不着觉。这个杀手不太冷里有句话，人生总是这么痛苦吗？还是只有小时候是这样？总是如此。生活不如意的事情真的很多，你我都没有办法幸免，也不能假装视而不见。如果非要给今天的这篇文章找一个被推送出来的意义，那我想说，希望你以后在遇到难过、崩溃、想放弃的时候，能回头看看这篇文章，看看这里面讲到的那些人，看看那个为了10块钱的柴走了很远的山路的老人，那对为了给女儿买点好吃的就在桥洞下过夜的父母，那个抱着西瓜睡了1个又1个夏天的瓜农，还有那个为了300块钱的全勤奖拼命赶公交的姑娘，那个52岁还一天工作20个小时的出租车司机。他们是他们自己，但他们也是我们每一个人，是所有活在尘埃里却努力想要让生活开出花来的生命的呐喊。他们在告诉我们，虽然这个世界很糟糕，但我们谁也不能是为了被打败才活在这个世界上的。新的一年，愿你一切都好。